10个师姐们好呀，我是开车有点快，随时有点帅的小师妹雨轩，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。今天师妹给大家带来一个渣能毁掉清纯少女的故事。我们的男主南国是一位大学教授，但他平日里总喜欢和女学生搞颜色。俗话说得好，常在河边走，哪能不湿鞋？这不就被人举报，所以外放到了一个小镇。而我们的女主红豆呢，是这个小镇游乐场的售票员，和自己的哑巴母亲相依为命。但由于从小在小镇长大，没有见过什么世面，所以第一次见到穿西装的南国很是好奇，就忍不住多看了几眼。而南国感到异样后，心里在想，这个兔皮耶没见过帅哥呀。南国工作的新地点是当地的老年大学。到了教室后，南国心里很失落，没有漂亮小姐姐和自己探讨艺术了，只剩下一群白发苍苍的老人在听自己讲写作。哦，真是太不愉快了。晚上，红豆的妈妈告诉红豆，自己给她安排了相亲，但是红豆却觉得，怎么能让小镇的人拱了她这颗好白菜呢？第二天，红豆和南国在游乐场相遇了，闲聊了几句，红豆知道了南国教授的身份，这可让红豆对南国的崇拜之情油然而生。别介意啊，毕竟红豆还没见过世面嘛，我们要理解理解。然后红豆晚上也跑过去听南国讲课了。看着眼前这个无比认真的男人，红豆感觉心头有着小鹿在不停地撞。下课后，红豆像个跟屁虫一样，一直跟在南国的后面。人家南国吃个宵夜，我们红豆却不禁唱起，我想到都忘要忘一忘他，就连晚上做梦都梦见和南国翻云覆雨啊。红豆，你是太饥渴了吗？而南国的同事打电话告诉南国，暂时他还没有办法复职，所以让他稍安勿躁。挂电话前还很贴心地告诉南国，让他找点乐子来打发这无聊的时光。果然是好朋友，知道南国耐不住长夜漫漫呀。挂掉电话后，南国觉得甚是有理，但是在这个如此落后的小镇，也没有什么有乐子的场所呀。那么选择只有一个，就是我们的女主红豆啦。于是第二天，南国来到游乐场，很自然地和红豆谈天阔地。对于南国来说，这种清纯小姑娘最好骗的啦。果不其然，南国成功地约到了红豆。两个人来到小酒馆喝酒，红豆问南国为什么会来这里。南国告诉红豆，嗨，自己是被人陷害啦。而红豆满脑子都是对南国的仰慕，所以自然是说什么信什么的啦。就在这个小气氛不太对的时候，南国的电话响起来。原来啊，南国早就结婚生子了，这电话呢就是女儿打来的，希望南国回去看看自己和妈妈。就这样，红豆目送南国上了公交，独自离开的时候内心有点失落。可是突然车子停了下来，南国说自己喝了酒回去不合适，边说边往家走，而红豆不自觉的就跟了上去。这意思应该很明显了吧？红豆犹豫了一下便进去了。进到屋里，红豆就开始脱衣服，说好热啊。这红豆也太着急了吧，还没等反应过来，红豆就吻了上去。什么情况？红豆，你的三观呢？你的三观跟着五官跑了吗？他可是有妇之夫啊。而南国的妻子也是很懂南国，看他没回来就和女儿说，嗨，你爸呀肯定是和别的女人滚床单了吧，这和孩子说不合适吧。而南国红豆这面进展顺利，竟然大晚上呢还跑到了游乐场坐缆车，然后就在缆车上面发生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可能这种感觉太过于美好，两个人都过于的忘情，以至于被人发现都不知道，而人嘛都有颗八卦的心。第二天镇上很多人都在讨论，而这正好被红豆的妈妈听见了，但是妈妈却找不到红豆，因为红豆正开心的和南国恋爱呢。南国好好的把红豆打扮了一番，可能心里想，这样才能配得上俺呀，之前真的是太土了呀。
晚上两个人一起回到南国家，这一下可不会有人打扰了，于是两个人又尽情地开始了造 people 运动。这个画面真的是无法描述。就这样两个人甜甜地谈了几天，南国的朋友突然来了，告诉南国他沉冤昭雪了呀。南国这个兴奋呀，终于可以回去看别的漂亮小姐姐了。第二天他急忙收拾，想要赶紧回到大城市的怀抱，而红豆这个时候跑过来说自己怀孕了。然后南国为了不让红豆影响自己，就带着红豆去医院了。南国这个渣男，你不会那个的时候注意一点吗？真的是气死小师妹了。但最可气的就是红豆，还相信南国说会回来找自己的鬼话。可是很久都没有看到南国，红豆等不及了，就去学校找他。可是南国见到红豆后，像是看见陌生人一样。明明和我做运动的时候不是这样的呀。红豆心里这样嘀咕着，然后南国就赶走了红豆，说自己会去找他的。晚上红豆在给妈妈煎鱼，然后从窗户那边看见了红豆，心急的就赶紧跑了过去，不过再急这火也得关呐。但是南国给了红豆一笔钱，希望两个人就此断了。你把我红豆当成什么人？你以为我是爱你的钱？傻子，我是爱你的人呐。所以呢，红豆当然不同意分手，但南国这个渣男一把就把红豆推倒了。倒在地下的红豆看见房子着火，于是赶紧往家跑，因为自己的妈妈还在里面呢。而南国本来打通了警局电话，却什么也没说，可能人就是自私的吧，心想要是红豆也葬身火海，自己可就自由了。然后南国就离开了。回到家后，把妻子的门打开，发现有抑郁症的妻子也离开了人世。然后在妻子的葬礼上，南国想拉一拉自己女儿海燕的手，没想到海燕却甩掉了爸爸的手，因为海燕知道这一切的悲剧都和自己的爸爸脱不了干系。而南国又一次回到了小镇，可是他却再也找不到红豆了，只能看见那被烧了的家。南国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几年后，南国成了畅销的作家，为人呢也更加的放荡，不仅没改掉和女生搞颜色的习惯，竟然还迷上了赌博。真的是作死呀。这时南国慢慢发现自己的眼睛看不清了，去医院检查，医生告诉南国，如果你不听我的话，剧烈运动还是大量抽烟喝酒，那你可是会瞎的呀。剧烈运动，南国第一反应就是那自己以后还是可以啪啪啪的嘛。小师妹听到的震惊就和那医生的表情一样，屋漏偏逢连夜雨啊。很快南国这些行为就被校方知道了，校方选择辞退南国。而海燕因为和爸爸的关系一直不好，所以一个人也难免孤独，于是和新邻居贞子姐姐成了好朋友。这天贞子来给海燕送煎饼，南国出来开门，可是啥也看不见，而贞子就以自己是南国粉丝的身份和南国成了朋友，后来甚至当起了南国的眼睛，还带南国去看医生，说只要筹钱做手术就可以恢复光明。南国想了想，什么赚钱最快呢？那就唯有赌博了。可是赌博这个东西，小赌怡情，大赌伤身，南国抱着捞一票的心态，怎么可能会赢呢？所以结果可想而知。但是南国不服气啊，于是借了高利贷继续赌，然后输的是连裤衩都不剩了。当高利贷找上门时，被迫签下卖掉海燕的协议。可是谁能知道，其实那个贞子就是在大火后不见踪影的红豆，他这次摇身一变就是来报仇的，所以这一切都是他精心设计的。而当海燕被卖到日本后，红豆还假迷心道的照顾了南国几天，不过给南国吃的确实是垃圾还有烟灰。这个女人也是够狠的嘛。所以说千万不要惹女人呐。红豆感觉自己折磨南国差不多了，于是在洗澡的时候告诉南国的事实，而且还在房间里和别的男人做起了广播体操来气南国。只能说这个女人可真够傻呀。不过令小师妹三观掉一地的是，都这样了，第二天两个人竟然还能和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一样跑出去散步了。你们是正常的人类吗？在散步的时候，突然一个女人出现，把我们的红豆吓了一跳。原来海燕回来啦，只不过海燕的气质变得又绿茶又黑帮。然后红豆给卖海燕的男人打电话，问这是怎么回事。那个男人却说一山容不了二虎，我怂了，你们两个斗吧。原来海燕被卖到日本做特殊服务后，被一个黑社会老头包养了。他这次回来也是找红豆报仇的，冤冤相报何时了，这还有完没完了？不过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海燕这个小丫头片子更狠呐，直接派人把红豆的眼睛挖了给南国安上。而故事的最后，南国重见光明，
可红豆却看不见这个美丽的世界了。不过南国却对红豆说，素素，哦不，红豆，我愿意做你的眼睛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故事看得小师妹很是沉重呀。要不是南国这个渣男，红豆应该还是当初那个淳朴又单纯的女孩，还会和妈妈过着幸福的生活，而海燕也不会成为报复的牺牲品。那么小伙伴对这个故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下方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